小猫那些暗示你的行为：一，你一回家，猫咪就跑去磨爪子，猫咪心情愉悦时是会通过抓挠行为表现出来的，这是小猫在热烈的欢迎你回家。二，猫咪竖着尾巴，一边走一边回头看你，这是小猫让你跟它走，带你去个好地方。三，猫咪突然弓背炸毛，凑到你面前吓你一跳，然后快速跑开，这是小猫在邀请你玩追逐游戏。四，对食物做出买屎的动作，吃之前买，还拉这了；吃之后买，悬，下次再吃。五，眯着眼睛看你，猫咪眨眼，相当于人类的微笑，这是小猫非常友好的表示。六，小猫走到你旁边，啪叽一下就躺地上，露出肚皮滚来滚去，这是小猫想跟你互动。七，猫咪尾巴夹起来，这是猫咪认怂的表现，尾巴朝上像根天线，说明它现在很开心；尾巴像钩子，说明猫咪此时对你很感兴趣，想要亲近你，但又有些不好意思。